不只是我们看到这个玉山的主碑竟然倾坏了，另外呢，南台湾的孔庙这个100年的礼门也被压倒了，主要就是因为南台湾连日的大风雨，造成呢有一棵60年的老榕树压坏了100年礼门，造成这个国家1级古迹的梁柱都断裂。 吊车重机具忙进忙出，移除残枝。60年老榕树倾倒，顶端不偏不倚，就砸在红色礼门上头。这可是有300多年历史的台南孔庙，老树这一压，梁柱当场断裂，屋瓦也散落一地。6月4号晚上的大雨再加上本身我们那个这个树本来就有禾根病，你话拢枯去，拢容易超啊紧呢。 工人在榕树根部上药换土后扶正，原来是连日大雨造成土质松软，加上老树染病根部腐烂，强风吹袭下不知倒地，压垮100年礼门，就怕发生意外，庙方紧急修管进行维修。特地来参观1级古迹的游客扑了空，直呼可惜。我们也不知道，我们本来要进去的。被挡起来了。对，应该是有局部损坏吧。是很可惜啊，这个树都是已经过好久了。 文化局指出，每年祭孔大典一定从东侧的礼门入正殿，再从西侧的驿路出来，象征礼义的重要。历经921强震、88风灾，礼门依然屹立不摇，没想到却毁在100年老树。幸好100年红砖没有太大毁损，预估将花费100万整修，只盼能赶在9月祭孔典礼前继续为民服务。年代新闻杨华台南报道。